大家好，我叫一八一模，25岁人，在大巴萨开了一个00店。啊，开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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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我们新疆的游客越来越多了，看生意越来越好。来，大家抢抢我们的冰淇淋啊！来会跳舞的朋友，或者想学跳舞的朋友，不妨多跳起来。哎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下次我欢迎你，好吧？你们跟不是我过，不是收获，这是现在kunza yaxshi Kunza kuniga yaxshi ajliqimiz o'zbekkoyda pul aylanayotdi. Pul aylanib mana o'sal deb qashqa payzvatqa. Sağa uya mana. 前几年县区帮助河北的好多好事，无息贷款，然后出现补助，就说小绿，我已经开了8个分店。哎，妹子，再见，下次我们就踏踏实实的好好过日子，我们以后一定更好。